国道一号南下汐止段发生两度走山的意外，一度封闭一高全线，只能改走二高，严重的塞车造成基隆通勤大台北地区民众的苦难。五号无党籍基隆市长候选人黄锡贤感受到基隆通勤族的愤怒和无奈。黄锡贤强调，政府规划的基隆捷运最快也要等十年，缓不济急，因此与其花费425亿元以上，基隆到八堵段规划都还搞不定的基隆捷运，不如优化台铁火车各系统，增加跳蛙式停靠大站的方式，搭配他提出的1280基隆通月票的政见，补贴降低通勤族的负担，尽快改善基隆通勤大台北地区的辛苦。所以我们认为说，台铁的优化是当下我们所能够看到的，把它做成跳蛙式的停站，因为我们发现人集中在这个细科那边，人上车最多，所以整个百福到细科，然后从基隆发车，班次应该增加跳蛙式的做法，所以疏散国光的旅客，让他们能够及时便利安全的到达台北去上班，这是我们所想到。我们也呼吁，那当然政见里面其他的这个交通方面的措施，1280基隆通啊，停车空间这些东西来讲，现在跟这个走山，所以这个通勤来讲，现实来讲是个突发状况，是个天灾的状况下是。目前来讲是还看不到，但是等到一切都正常下，1280的基隆通停车空间啊、绿色通道，这些都是应该要走的。另外，黄锡贤也强调，政府同时应该强化交通上因为特殊状况引发国道或是重要道路交通中断时替代方案，成立紧急应变小组的演练，并且加强挡土墙的安全系数以及监测系统的建制，才能因应气候异常变迁所带来的可能交通灾害。我们姑且说天灾是不可抗力了，但是这个是人为还是可以控管。所以在当时我们的想法就是说，在前一天其实这是第二次的走山，在第一次走山的时候就应该有设立一个灾害防治中心，在那时候应该要想到是不是万一有这种状况下，台铁怎么出加班车疏散国光客运，因为就在隔壁而已嘛，走过来也很方便嘛，对吧？所以疏散国光的旅客，让他们能够及时便利安全的到达台北去上班，这是我们所想到。极端气候下雨量充沛，而且瞬间降雨量暴增，所以在这个挡土墙是不是能够挡得住？其实从七堵啦哈，软软这边土石流开始，我们的执政单位啊，施政单位就应该要注意到边坡的问题。我在之前的也提过，边坡的防护要特别小心。黄锡贤强调，基隆是全台22个县市当中跨县市通勤人口最多的县市，每天通勤到大台北地区总数大约有110,000人，其中自行开车占31%，大约34,100人；搭乘国道客运占33%，大约36,400人。因此，必须经过国道的通勤族大约75,000人左右。而这次国道一号南下汐止段摊方，交通部表示，最快也要10天才能完全抢通。基隆通勤族被迫要苦撑这段交通黑暗期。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